昨天经过14个小时的作业，全球最大的 LNG 液化天然气运输加注船海洋石油301号完成保税 LNG 装载。这艘海上的巨无霸于6月11号停靠在宁波舟山港川山港区中国海油宁波绿能港码头，开始装载作业。该码头也成为了浙江首家为 LNG 加注船提供保税 LNG 的接收站，为浙江自由贸易试验区油气全产业链开放发展提供有力支持。据了解，海洋石油301号是我国自主研发建造，船长184.7米，型宽28.1米，一次性最多可装载3万立方米的液化天然气。本次装载了1.1万立方米。未来2天，海洋石油301号将在宁波舟山港开展首次国际航行船舶保税 LNG 加注作业。